大家好，我是老何。这个大家很熟悉吧？今天继续跟大家来对比一下国产与进口啤酒的一个区别，就是这个窖式，国产呢叫范家乐。这款啤酒我之前也做过一期视频啊，就是自从被某威收购以后，它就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名字也变成范家乐了。然后口感也变了，各种都变了。我最早是从伏加入门的，然后后来接触到了窖式以后呢，就深深的被吸引了，以至于很长一段时间都是喝的这个窖式啤酒。至于后来呢，可想而知呢，我就把它换成了波龙了。进口和国产的有一个区别啊，就是它的容量，一个是500毫升，一个是450毫升的，价格也是相差不大。能倒出来吧？其实，经常喝窖式的人，以前啊喝过窖式的人，肯定不用我说，都知道这个区别在哪。其实，这款啤酒也是一样的啊，就是你隔着瓶子就能看到它有变化。进口这个哈，它是那种显得很自然的那种浑浊，而这种呢，根本就来，现在就能看到啊，这个是自然浑浊的，这个是这种清亮的，可能镜头不是很清楚，我会拍个照片跟大家来对比一下的啊，很明显，泡沫啊，我从我这边直观能看到，看。它这种大泡泡特别多，但是这种都是很绵密的那种泡沫，而且消散的速度呢会慢。这个消散的速度，你看它的这种，就是气泡往上翻啊，然后它就消散的就快嘛，所以就是这么一个感觉。闻香吧，再也不是以前那个香味儿了。啊，这个还透着一股那种怪怪的味道，闻不出来。没有什么麦香和果香味儿在里面，试试口感吧。就一个字，酸。就两个字，更酸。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啊。以前很喜欢喝这款啤酒，但是自从被某威收购以后，它的口感就变酸了。然后呢，很多人还说，酸是小麦啤酒的一个特性。现在大家可以看得很明显了吧？啊，看这个泡沫，再看这个泡沫，看这个酒体颜色，再看这个，所以说区别真的是很大。花同样的价钱，我就奇怪，叫同样的牌子，它还少了50毫升，何必呢？其实现在有很多之前喝窖式的，现在已经都换了。一些刚入门的啊，觉得这个还是很不错的，特别是这个进口版的还是很不错的。但是越喝会觉得越酸，可能是我们的就是接触多吧，喝过的啤酒种类多了，会造成一些口感上的差异，造成了它会喝起来很酸。但是，单从就是这款啤酒的进口版和国产版来说，对比就在这儿了。你看到了吗？就同样倒出来的啤酒，同样喝的，然后一个颜色，一个泡沫，一个味道，真的是。我只想用一句话来总结这款啤酒，就是进口的酸，国产的比进口的还要酸。就这么最大的一个区别。好了，连续的做了很多期的这个国产和进口啤酒的一个对比吧。那也有很多朋友在问说有没有更好的国产啤酒呢？最近呢，我找了几款还不错的国产啤酒白啤，后续几期呢会帮大家来品鉴分享一下，大家期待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